3月21日晚，胡歌通过微博感谢大家的热情，称今年的梦已经醒了，北京、上海、深圳每一处都是一片蓝色的海洋，谢大家无以为报，看评论吧。随即胡歌在评论中晒出出席活动时的照片，照片中胡歌放大了扎着小辫的光亮额头，还特意在额头标出心形，十分的逗趣，疑似回应网友热议的发际线，示爱粉丝。此微博曝光后，网友被胡歌逗乐，纷纷留言为他的高情商点赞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